余叔，昨夜的事你都知道了。知道了。侯府千金报错这事，瞒不住多久。我思来想去，有2条路：其一，你留在府里，名分上委屈些，做个妾。你在这里住了10几年，我护着你。其二，府里备了银两和小院，你拿着出去，往后的路自己走。外面不比府里，你一个人，我放心不下。你好好想想。前世，我选了留下。我以为他说的护着你是真的，我以为只要我足够懂事，足够安静，他会善待我。后来我才明白，他护的从来不是我，他护的是我待在原地哪儿都去不了的那个结果。我在那里耗了一生，最后弄丢的是我自己。这一次不一样了。余叔，我想好了，留下来。我选离开。你再想想。不用，外面没有你的根基。我知道。我会待你好的。谢谢大哥这些年的照顾，告辞。他会回来的。侯府给的银两我放回桌上了，那个小院我也没要，拿了就还欠着。姑娘，您真不带点什么？带了。带了什么？够用的。前世我在那个院子里耗了多少年，连外面的风是什么味道都快忘了。你走的也太快了！我去侯府找你，门房说你走了，就这一个箱子。银子呢？没拿。走，跟我走。去哪儿？我家铺子后头有间厢房，收拾出来够住。先落脚，再说别的。我不知道什么时候还得上。我什么时候说过要你还？你是不是傻？雨轩，谢谢你。谢什么？快走，我铺子还没开门。姑娘就是云舒姐姐，叫沈姑娘。沈姑娘，谢谢你。你打算怎么办？看诊，就凭这箱子足够了。外面的人都说，算了，那些话不值一提。说什么？说你品行有亏，留不住才被赶出来的。沈玉修那边放出去的风声，昨儿就传开了。我知道。你知道还？他放风声是因为他慌了才好。行，我信你。先把饭吃了，饿着肚子什么都干不成。沈玉修，你以为断了我的名声，我就没有路了？我偏要走给你看。等等，你才来第2天，外头都说你品行有亏，这会儿上门求诊的来路不明。病人来路我不问，病我得看。小茶跟着去。不用，听我的。姑娘，我男人昨儿夜里突然不得劲儿，嘴唇都紫了。大夫我请了3个，都说看不准。几时开始的？虚实，吃完晚饭没多久。吃了什么？就是寻常的饭、腌菜，还有半碗猪血。腌菜腌了几日？才3日，正好下饭。新腌的菜毒未散，入腹伤气血，嘴唇发紫是毒郁于肺，气机不通。这能治吗？能。她真会啊！好了，真好了！这包药煎了喝，连服3日。腌菜需腌足7日方可食，不足7日毒未散尽。姑娘，您是哪儿的大夫？怎么城东温家铺子后头，有事来找我。沈小姐，您方才好厉害！记住腌菜的事以后街坊邻里告诉他们。世子，他昨日出诊，已有人传开了。他用的药材从哪里进？城东回春堂，还有西市的张记。去说一声，沈家的生意不与来路不明的人往来。世子，这样做会不会太什么？属下明白了。回春堂不卖给你了。知道了。张姐也去了，说不接你的单。我去问了，是有人打过招呼。哪几位要断了？黄芪、当归还有半夏。城南汇仁堂，你认识掌柜吗？认识，但他们家规矩大，不一定肯。明日我去。你去有什么用？他这是要一条一条断你的路。带路的人以为路只有一条，我不一样。回春堂不卖，张记不卖。沈玉修，你以为毒死了我的药材，就毒死了我的路？沈姑娘，要不咱们先回去？进去。掌柜在吗？您是来看诊的？进药材。姑娘，我们掌柜说了，不接。让他进来。你就是那个被侯府赶出来的姑娘？我是来进药材的。我听说你会看诊。会。一个姑娘家靠什么行医？靠手艺。哼，手艺
这京城说自己有手艺的多了去了，我们汇仁堂的规矩，来路不清的人概不相与。您怎么知道我来路不清？满城都在说了，满天都信。大夫，我爹突然倒了，手脚一直在抖。这像是肾症，但又不全像。不是肾症。他手凉不凉？凉，很凉。脉沉细，四肢厥泥，是真寒结症，得回阳救泥，再救关元。我用的方子是……您若用清热的方子，他撑不过半个时辰。你来。姑娘，谢谢你。回去艾灸关元，连灸3日，不可受寒。真寒症，老夫行医30年，差点看走眼。你要进什么药材？黄芪、当归、半夏。还有呢？先这3味够了。药童，按他说的。掌柜，您说成药。以后来进药走侧门。为什么？外头有人盯着正门。多谢。沈姑娘，您方才太厉害了。那陈掌柜一开始那副嘴脸，结果记住今天这个病例啊，四肢厥疾，脉沉细，手脚冰凉。往后见了不要按尸病治。您这是在教我？跟着我，总要学点有用的。您就不气吗？外头有人盯着正门，沈世子这也太……他盯得过来吗？沈玉修，你每堵一条路，我就多找一条。你有的是算计，我有的是时间。我跟你说，城东温家铺子后头有个沈姑娘，医术好得很。沈姑娘哪来的？就是前2天来的，救了我男人一条命。我也听说了，昨儿汇仁堂也请她帮着看了个急诊。可我听说那姑娘来路不清。什么来路不清？我男人的命是她救的，这还不清楚？世子，汇仁堂的事传开了，他昨日救了个急症，陈掌柜当场开了药材给他。一个陈掌柜算什么？可街坊已经在传了。那就让他们多传些别的。世子的意思是，她一个孤家，孤身住在男人的铺子后院，这本就说不清楚。出事了，外头有人在说，你住这里是跟我哥有说不清的关系。是沈玉修放的风声，我就知道是他，这人当真是。雨轩，你哥这几日在哪儿？他去外地进货，要半个月才回。那就好办了。好办？怎么好办？我去找个地方。什么地方？自己的地方。你哪来的银子？王婶今早塞给我的枕巾，够租一间小屋。云舒，他每出一招，你都得跟着跑。我不是在跑，我是在走。跑是被人追着，走是自己选方向。我陪你去看屋子。姑娘，这屋子是旧了些，这杂草，朝向好，是朝南，冬暖夏凉。有灶吗？有，在后头。够了，这也叫够了，比我前世住的好多了。租了，我明日搬来。姑娘，我听人说你是大夫，是。那我这个老毛病能不能顺道看看？把手给我。沈玉修，你放了风声，我就让自己站得干干净净，叫你的风声无处落脚。姑娘，听说你看诊治不好，我命抵。少废话，进来。哎呦，轻点，轻点。自己走来的？走，爬来的。姑娘手劲挺大。刀伤？是。几日没换药？3日。自己做的？情况特殊，没来得及。会疼？我皮糙肉厚。忍着。姑娘，你这药粉是用来治伤的，还是用来要命的？少动了，缝歪了。你就是那个谁？认识我？久仰久仰。谁让你来的？自己来的，自己受的伤，自己找大夫。这条巷子没人知道，我搬来才1天。是我们将军叫我来探探路。哪位将军？定远将军谢长衡。他来探路做什么？他这里还有一处比我这个严重些，京城的大夫他信不过。为什么信得过我？他说连汇仁堂的陈老头都服了的人信得过。让他自己来。啊？我不出诊替人遮掩，他要看诊自己登门。难怪将军特意打听你。好了，3日内不沾水，每日换药。姑娘手艺真好。世子，定远将军府的人今早去了沈姑娘那里，他麾下副将。他们怎么搭上的？暂时查不清。查。是。定远将军府的人找你了。谢长环这个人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寒门出身，26岁封将，胜券正浓。但他不跟世家来往，世家也不待见他。然后呢？然后他的人来找你，沈玉修那边肯已经知道了。我知道。那你还病人来找我，我就看。我不能因为沈玉修连病都不让人看。你就不怕他借题发挥？雨轩，我若什么都怕，就会任人宰割。吃饭。但我知道，我这条路要自己走稳了，有人递手才敢接。将军，你这伤真撑得住？撑得住。那你脸色怎么这么白？废话多。
听说你看诊，进来。旧伤是。拖了多久？半个月。半个月没处理？处理了，没处理好。会很疼。无妨。出去。是。刀伤还是剑伤？刀。从右向左，力度很重，对方是惯用左手的。你怎么知道？看破损走向。看出来了。那人抓住了吗？抓住了。死了？你不怕我？怕什么？刚才那话，寻常人不敢接。我是大夫，你是病人，病人的来路我不问。沈云舒，外头说你的那些话是真的？哪句？说你品行有亏那句。您信吗？不信。那就够了。好了，3日后来换药。诊金多少？和旁人一样。我记你的情。我没给你情，我给的是医术，情和医术不一样。说得对。将军，那姑娘怎么样？手艺好。就手艺好？废话多。我栽了，肯定栽了。沈姑娘，3日之约，将军守时。进来。我也。你在外上等。为什么？上次你妨碍看诊。好。恢复的好。这次不会像上次那么疼。上次也不疼。江木萧说你的药材被人断了来路。江副将嘴碎。他说的是真的。解决了。怎么解决的？汇仁堂的陈掌柜认了我的手艺。仅此而已。仅此而已。你为什么学医？您问这个做什么？好奇。侯府后院没有别的事可做。只是因为没有别的事。学会了才知道，不只是因为没有别的事。诊金多少？和旁人一样。那枚还你的，上次多给了。旧的留着，下次看诊备着用。那个断你药材来路的人是沈玉修。您怎么知道？江木萧嘴碎，但我自己也打听过。这个人你要防着。他打听沈玉修，不是因为他关心我，是因为他是一个打仗的人，他要知道对面是谁。这种人我倒是看得懂。将军，那姑娘您觉得怎么样？挺好。将军，您这是起了兴趣。世子。云舒，许久不见。他选的这条路是我每日出诊必经的路，这不是偶遇，他等着的。他今天来是要让街坊看见他对我的关怀。你一个人住在城东，我听说了，夜里冷，屋子又旧，你何苦如此？我住的挺好。云舒，外头毕竟不比府里，你若是委屈了，回来说一声。世子今日拦我是为了我好。你毕竟在侯府住了10几年。世子，回春堂、张记那2家关了我的门，是世子授意的吧？云舒，你说什么？我听不明白。那2条路我都走通了，所以世子不必再费心了。云舒，你一个人在外头总归不放心，遇见什么事儿让人来告诉我。不必了。他那边盯着。是，定远将军府也盯着。他走通了，说明有人帮了他。谢长贤。沈姑娘，您今日来的正好。怎么了？有人来过了，留了东西。什么人送来的？定远将军府。帖子里写了什么？说汇仁堂的药材今后由将军府统一采买，不受任何人干涉。若有人再打招呼，他来打。你认识谢长恒？看过他的诊。就看过1次诊。他发这封帖子？不知道。往后你来进药，走侧门，老夫不拦。多谢。谢什么？你手艺撑得住，老夫自然认。外头有人还盯着正门。我去问问他。你去找谢长恒？沈姑娘，您怎么来了？将军在吗？在是在，但将军他不见客。告诉他沈云舒来了，有事问他。沈姑娘，您是来道谢的吗？不是，是来问他这封帖子是什么意思的。等等，我去禀报。你来做什么？汇仁堂那封帖子。你看见了？顺手。我来不是要谢你。那是为什么？来确认这件事对你来说意味着什么。帖子发出去，沈玉修会知道，他盯着的不只是你，也会盯着我。所以你再告诉他，这个方向你不介意正面接。
为什么？沈玉修这个人用的是迂回手段，打招呼放风声断来路，这种人你越躲他越来，让他知道这条路有人站着。你让他重新算，也会把自己放进棋局里。我打过比这难的仗。把手给我。什么？练刀练出茧，茧裂了容易感染。你帮了我一件事儿，我还你，以后谁都不欠谁的。你想的比我预期的清楚。怎么说？大多数人被帮了，要么道谢，要么欠着。你来问我这封帖子意味着什么？所以说清楚了，不欠了。沈玉修在观望，他的下一步你有没有想过？他会用我的名声再做文章。不只是名声，他已经知道了我。你不后悔发那封帖子？说过了，打过比这难的仗。谢长贤，你打过比这难的陪仗，但这盘棋不是只有你一个人在走。将军，您这……他说的对，什么对？这盘棋，他也在走。他说顺手，但顺手的人不会把自己也放进去说。这个人我还看不全，再看看。城东沈姑娘看诊极好，我男人的命是她救的。我听说那姑娘原是侯府的，管她哪儿来的？我婶子的腿疾，她3针就松了。早说了，手艺说话，她手艺够的。世子，外头传得很开了，药材的事儿，汇仁堂那边谢长恒已经打过招呼，咱们再使力，怕是使不上了。谢长恒查得怎么样？此人行事太正，账面上挑不出毛病。账面上挑不出，就往别处找。世子的意思是，他一个武将，整日与沈玉熟来往，这本就说不清楚。让人去御史台走一趟。是。你知道吗？今天有人专门来铺子问，说听说温家铺子后头有个看诊的沈姑娘，是不是真的？我说沈姑娘搬出去了，他们还不信，非要我带路。带了吗？带了3个。你这屋子快装不下了。要不换个大点的地方，先把手里的药演完。沈姑娘，外头都在夸您，您就不高兴？高兴。看不出来。我站稳了一点，才高兴一点。等站得再稳些，才敢更高兴。你会站稳的。前世我耗了一生，连自己的名字都没有留下来。今生我要让这个名字站得住。沈姑娘，宫里请您，现在就走。哪位贵人？淑妃娘娘，昨夜急症，太医院7个人看了1晚，没看出来，娘娘积分起不来了。走。姑娘，这事是将军引荐的，您进去千万别什么，别出事。你是在担心我，还是担心你将军？都担心。此症臣等已用了温阳之法，但娘娘症状未见好转，是臣等无能。宫里的水比侯府深得多。娘娘，我看一下，你就是那个民间医女。是。比本宫想的年轻。年轻不影响看诊。娘娘把手给我。多久了？时好时坏，2年了。太医说的是什么症？是气虚。不是气虚。你，娘娘，您手脚平日是否常凉？是。夜里是否时常心悸却睡不着？用了温阳的药，是不是反而更燥热、口干舌燥？你怎么知道？因为娘娘的症不是气虚，是阴阳两虚，温阳而不思阴，火越补越旺，根子越来越空。用错了方向，药越吃越坏。能治吗？能，但慢，得3个月。3个月，根治3个月。今日先解了急症，让娘娘能起身。那就试试你的。怎么样？解了急症，娘娘能起身了。那后续？娘娘说让我每隔5日入宫复诊。那就是留下来了，沈姑娘。别高兴太早。怎么了？太医院7个人被我当面指出用错了方子，他们不会善罢甘休的。那将军那边要不要知会？不用，又是不用。这是我自己的事。进了宫，你有没有想到，你步步堵我，反而把我逼进了更大的地方？一个民间女医在娘娘寝宫里当着本院太医的面说本院用错了方子。是，娘娘当时急症，那女医说是阴阳两虚。阴阳两虚，本院7人会诊，定的气虚之症。她一个民间野路子。宣判大人，娘娘今早已能起身，亲口说那女医的方子见效了。去查那女医什么来路？查过了，原是惠安侯府。不管什么来路，她敢当众说本院用错方子，这个脸本院要讨回来。将军，那边要找沈姑娘的麻烦，咱们得……他知道吗？他知道了，他说是他自己的事儿。那就先看着，万一他接得住，不用我们；接不住，我再出手。将军，您这叫什么？叫顺手。您学他的词儿呢？太医院那边已经在找你的麻烦了。我知道。老夫今日来是想提醒你，太医院那帮人在宫里经营多年，手段不少。娘娘的病你得治好了，任他们说什么都是白说。治不好，治不好我认。我的手艺我自己清楚。老夫当年也是这样过来的。
你那方子能不能给老夫看看？这孩子有点意思。世子，他进宫了，我看见了。太医院那边，太医院找他麻烦是太医院的事，他越走越远了。世子，御史台那边催一催，谢长衡的事不能再等了。谢将军，本官有几句话，请将军留步。说。本官听闻将军近来与一民间女医往来甚密，那女医原是惠安侯府赶出来的，如此等女子来往，恐有损军中威名。说完了。本官还……那女医叫沈云舒，给我治过伤，昨日又替江淑妃解了急症，娘娘留她复诊。你说她品行有亏，证据呢？本官是就事论事。我还有事，你参我的折子递上去就行，我接着。然后谢长玄说，没有证据就别在我门口说别人的闲话。这话说的，我在旁边都替他叫好。你在旁边？我路过。你专程去看的？反正我看见了。你怎么不说话了？在想什么？他这样站出来，沈玉修下一步会冲他去。那怎么办？去告诉他。你去找他？他替我挡了一下，我总得让他知道接下来会有什么。那是关心，你知不知道那叫关心？我知道。来做什么？来告诉你，沈玉修下一步会对你动手。我知道。你知道还什么？还在御史面前替我说话。说的是实话。沈玉修是谁？惠安侯府世子。和你什么关系？没有关系，但他不这样认为。他设的那些绊子是冲着你的。是。现在冲我来了，所以我来告诉你，让你有准备。你是来道歉的？算是。进来，喝杯茶。好。不错。军营的茶将就着喝。我在侯府后院喝的是药汤，说是调理身子，后来我才明白，那药让人软，让人懒，让人没有力气想别的。是他让人背的。我猜是，没有证据。你现在说出来，不是为了让我替你出不气的。不是。那是为什么？让你知道他是什么人。你要防的不是普通的对手。你防了多久了？重生之后第1天。你说重生？比喻。他为什么盯着你不放？因为他以为我是他的东西。你不是。我知道。他不知道。所以才麻烦。麻烦就麻烦，我见过比这难的针。这茶真的不难喝。下次入宫复诊几时去？5日后。我让江木萧送你。不用，我自己去得了。宫里的路第一次走不熟。第一次已经走过了。江木萧最近闲着。我什么时候闲着了？好。路上小心。谢长玄。谢谢你。说了不用谢。我谢的不是那件事。将军，他说谢的不是那件事，那是哪件事？不知道。你脸红了？风吹的。没有风。世子，这信若是出了问题，不会出问题。谢长衡此人谨慎，万一越谨慎的人越经不住一封信。他不是喜欢站着说话吗？那就让他站不住。我听说御史台那边有人递了折子，说谢长玄与边关将领有私下书信往来，说他通敌。这话从哪里来的？茶馆里传的，说的有鼻子有眼，说有人拿到了书信原件。沈玉修，你忍不住了。这事儿是沈玉修做的吗？8成是。那你去找谢长河。等等，你去能做什么？他知道这件事吗？我不知道。我去告诉他。你每次都是我去告诉他，因为他每次都值得知道。这话你自己听见了吗？你知道了。刚知道。那封书信是伪造的。我知道。你知道，所以在查。能查出来吗？能。要多久？你急什么？这件事起因是他。沈玉书，我问你一件事。问。沈玉修这个人，你怕他吗？不怕。那你恨他吗？不知道。好，那就等我把这件事查清楚。我能帮什么？你把自己顾好就够了。世子，书信已经送出去了，御史那边也收到了封赏。谢长兄那边什么反应？暂时没有动静。没有动静，说明他已经知道了。要不要加一把力？不急，鱼已经咬钩了，不需要再抖线。谢长兄，你能扛得住吗？
沈姑娘来复诊。是。听说姑娘给娘娘开的方子用了滋阴之法。是。本院当初诊的是气虚，姑娘说是阴阳两虚，两种诊法截然相反，姑娘可有把握？娘娘昨日能起身了，这是把握。一时见效不大。两位大人今日拦我是想说什么？本院想随同复诊，看看姑娘的诊法。不用，这是本院的权。娘娘的寝宫，娘娘说了算，不是太医院说了算。告辞。你在公道上遇见太医院的人了？遇见了，他们想随同复诊，我拒了。好，来，号脉，比上次有力了，手脚也没那么凉了。这次换方，去2味，加1味。本宫信你。沈姑娘，本宫问你一件事。娘娘，请问你在宫外立得处吗？在立。本宫听说有人在给你使绊子。有，是谁？惠安侯府世子沈玉修。多谢娘娘，暂时不需要。你倒是实诚。娘娘的情不到万不得已，我不动用。难怪谢长行引荐你，他那个人眼里容不进沙的。娘娘说什么了？说病情渐好。就这？就这。娘娘没提将军。你问这个做什么？没什么，就是问问。走了。将军，查清楚了，伪造书信的代笔人已经找到，是惠安侯府的门客，中间过了2道手，最后由御史何宝清的随从送入御史台。证据，人证物证俱在，那代笔人已经拿住，招了。沈玉修这个人，住口！把东西收好。将军，不送御史堂，现在送他有时间销毁，等他自己走到死局里再送。将军是要让他去把沈姑娘请来，你去不去？去。查到了。是他。是他。你打算怎么办？等他失控。等他失控？他现在还能压住自己，等他压不住了才是时候。他最大的破绽不是这封信，是他自己。对。他为什么会失控？因为他看见你好好的，他就压不住。所以你要等。那我呢？你继续往前走，走得越好，他越快失控。好，那就走给他看。世子，谢长选那边毫无反应。照理说，书信的事他应该已经知道了，可他没有反应才是最大的反应。他在等什么？世子，要不要去查沈云舒今日在哪里？查了，他今日入宫复诊，出宫后去了将军府。去了将军府？是，待了约莫1个时辰才回去。他去做什么？不知道，没查到。查！给我查清楚！世子，我听说你昨夜在将军府待了1个时辰。是。做什么？看诊。深夜1个时辰就是看诊。世子想说什么，直说。你知不知道，你这样叫人怎么看你？我怎样，关世子您什么事？关我什么事？你忘了你是从哪里出来的？从侯府出来的，我自己走出来的。你当初愿意留下来，是因为你喜欢我。世子说我喜欢您，请问我何时说过这句话？何时做过这件事？还是说这句话只存在于世子自己心里？世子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世子，我们之间什么都没有过。告辞。我喜欢你，从你还是我妹妹的时候就喜欢你了，但这句话我永远不会说出口。将军，街上的人都在说这件事，沈玉修当众说沈姑娘喜欢他，结果被他一句话打回去了。你已经知道了？猜到的。那现在去把证据整理好。他失控了，就是时候了。是。怎么样？说完了。你没事吧？没事，真没事。有点累，不是因为他说的那句话，是因为说完那句话，我突然觉得这件事真的结束了。什么结束了？前世的事。以为那是我的命，今天当着那么多人的面，我终于说清楚了。那不是我的命，那是他的执念。我以后不再回头了。我去给你倒水。沈玉修，你输了，不是输在我手里，是输在你自己手里。世子，外头议论得很厉害，谢长恒那边
把伪造书信的证据送御史台了。出去，我喜欢你，从你还是我妹妹的时候就喜欢你了，但是你走了，我活该。大人，这2份字迹比对，破绽确实清晰，代笔人已经招了，中间过手的人证也都在。谢长衡这是要将本官……大人，此事若是压下去，只怕更难收场。大人，世子那边说让您自己想清楚。他让我自己想清楚，这事是他让我做的。卑职，大人您要如实呈报。世子，何宝清如实禀报了，书信伪造一案，证据已送御前。世子，御前那边只怕要……我知道，仕途的事随他去。世子，随他去。他现在在做什么？沈姑娘听说在筹备医馆，选了城东一处院子。医馆，他真的走出去了。出去。御史台的案件消息，活该！伪造书信还想撇清，你那怎么不说话？说什么？说高兴啊！高兴，就这2个字儿。沈姑娘，将军让我来问医馆选址，可有需要帮忙的地方？要，当然要。我自己能选，你自己能选，但有人帮着把把关，不好吗？沈姑娘，将军就是想帮个忙，您要是不要，他也不说什么，就是那个……让他明天来一起看。好，你就说嘛，何必？我没装，行吧？快了，再快一点，我就能站到我自己想站的地方了。这地方能行吗？朝向好，地基扎实，墙只是旧，不是坏，门换一下就行。里头你们还没看？我看过了，昨天来的。药柜放这里，问诊在这边，隔开，留给病人说话。后头住人，再隔一间备药。采光不够，东侧的墙开一扇窗。我也这么想。备药的房间要防潮，地面垫高1寸。1寸够吗？1寸半。好。你说他们现在像在商量打仗。这俩人。修缮的事我来找人。我来付工钱。不用你。谢将军，这是我的医馆。好。谢谢你来帮我看。顺手。每次都是顺手。是。顺了多少次了？数不清了。我不知道那是什么感觉，只知道走这条路不怕了。本宫气色如何？愿判自己看。娘娘面色倒是红润了些，不知这位姑娘用的是什么方子，让娘娘3月内……愿判，你是在质疑本宫的眼睛？臣不敢。本宫病了2年，审判觉得本宫应该怎么评这个结果？姑娘，医术确有独到之处，院管谬赞。日后若有需要，本院可与姑娘切磋。好。切磋，说的好听，他说得出口已经不容易了。今日是最后一次复诊，是，后续调养我留了方子，照着吃，不用再来。本宫还有些不舍得。娘娘，你来了这些次，说话直，本宫倒习惯了。医馆快好了，还有半月，修缮完了就开。本宫会让人去捧场的。不必劳烦娘娘，本宫高兴，用不着你来拦。多谢娘娘。谢长衡那边你想清楚了吗？本宫就是问问，你不想说就算了。还没想清楚。你这孩子什么都清醒，就这件事，我怕想错。怕想错，说明在乎。娘娘保重。沈姑娘，今日最后一次复诊。以后就不来宫里了。除非有急诊，不来了。将军最近睡得不好，伤复发了。伤早好了。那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，就是看起来有点心事。他自己不说，你别瞎问。我知道，我知道了。知道了是什么意思？是知道将军睡不好，还知道为什么睡不好？我只是还不知道怎么说。我选的终于成了我的。平了吗？还差一点，左边垫一片。这样。好了。你打算什么时候开馆？半月后修缮收尾，再挂匾就开。匾谁来写？陈掌柜写的一手好字，我去求他。我来写。你会写？习过。军营里习字。怎么不行？行。叫什么名字？你定。
书童。好。谢长恒，你这次还是顺手吗？不像顺手，更像是非做不可。非做不可，我知道了。知道了，然后呢？然后我要想想。好。非做不可，将军您可以啊。他说非做不可。你怎么想的？我在想，云舒，我问你一件事。你跟他在一起害怕吗？以前怕，现在呢？前世我留在侯府，是因为我以为出去了活不下去，哪里不一样？所以那不是选择，是没有别的路。现在我自己站着，我要是靠近他，是因为我想靠近他，那才是选择。那就去靠近他呀。我知道了。你老说我知道了，这次是真的知道了。我选他，不是因为我需要他，是因为我想和他走同一条路。你来做什么？找你。有事？我想清楚了。想清楚什么了？你说的那件事。我说了很多事。非做不可那件事。你想清楚了什么？我也是。你也是什么？非做不可。你确定？确定。不后悔？我站稳了才来的，不是因为需要依靠，是因为我想和你走。沈云舒，我不会说漂亮话，我知道，也不会处处哄你，我知道，但我护得住你。我知道。我送你回去。不远。天黑了。好。我也。你留着看门。将军，您这……终于，老天爷，您看见了吗？这就是我说的那个沈姑娘的医馆，我男人的命就是她救的。进去看啊，又不收钱。柜子上的药分类对，桌子矮了半寸。陈掌柜，您是来帮忙的还是来挑刺的？挑刺才是帮忙。桌子我来改，您还有什么要说的？没有了，你做的不错，多谢您一路帮衬。以后有难治的来问我。陈老头说话这么别扭，但意思是好的吧？废话，这叫嘴硬心软。匾上的字写得很好，将就着用。不是将就，是真的好。这是医馆有了，大夫有了，还差个人替我守门，你能应这个差事吗？能。他握住了，他握住了！小声点，你下手这么重，在想什么？在想值了。值什么？值这一路。你们听说了吗？惠安侯府世子书信伪造的案子，御前定了。怎么定的？仕途没了，就剩个世子的名头。那可是多少年的清明？清明，当街说那些话，早就自己毁了。我那天就在旁边，那位沈姑娘说的话，字字都是实的。你就没什么想说的？定了就好。唉，你这个人真的是……那甄千金那边你知道吗？什么事？侯府这一闹，他的处境也不好，家里乱了，他夹在中间。他那边我去看看。你去？他可是……他没有对我做过什么。我也没有对他做过什么，他的难处是他的，不是我造成的。你心里真的没有恨吗？怨过，也想过，但恨太沉了，我不想带着他走，没必要再回头拎着那些东西。行，我陪你去。沈姑娘，你气色不好，最近睡得怎么样？你来是来看我气色的？是，顺便问问你过得怎样。你不恨我吗？你做了什么让我恨的事？我占了你的位置，你本来是……那不是你的错，也不是我的错。我今天来不是为了说这件事，那是为了什么？问你有没有想过自己以后要怎么走？我不知道，我什么都不会。你会识字吗？会。那就先从识字开始。书童堂缺人帮忙记账抓药，你若是愿意，来试试。你为什么？因为我知道被困住是什么感觉，能给一条出路就给一条。想好了来找我。书童堂，城东，你找得到。世子，御前那边的文书今日到了。功名削了，不应世子的日常起居。他还在城东，医馆开了，叫书童堂。书童，他自己起的名字。去备车。世子要去哪儿？城东。
世子。舒同堂。好名字。我今天来没有别的意思，就是想看看你过得好。我对不起你。我知道，你不恨我，不值得用那么多力气。我喜欢你，是真的，但我不配。我懂了。请问沈姑娘在吗？在，进来候着。那是谁呀？不知道，看着不像伙计。你来这么早？你开门之前，院子要扫。你扫的？守门的不用扫院子。顺手。又顺手。今天几个病人？上午订了5个。那男的是他相公，看着像。那块匾上的字应该也是他写的，英俊。他们在说你。我知道。你不解释吗？解释什么？说的又没有错。开诊了。当归抓好了吗？抓好了，您看看对不对？对，装好。沈姑娘，我抓得慢。慢没关系，对就行，数了就快了。黄芪到了。放药假第3则。每天都来。他就这么站着守门。沈姑娘，您真的很好。什么？什么都好。今天辛苦了。没有。守门真的不苦吗？不苦。为什么？因为守的是你的门。谢长恒。谢谢你，一直都在。应该的。今天的药备好了？备好了，我对过2遍。他现在比你还仔细，本来就该仔细。我只是怕出错。怕出错是好事。来啦。今天有没有打算说什么正经的？没有。守门守了这么久就不想，这俩人都这样。将军，您看什么呢？看门。哦，看门。您这门守得挺仔细的。栽了，栽得明明白白，栽得心甘情愿。哎呀。你每天都把那枚钥匙带着。为什么？你给我的。就这个原因？还有一个，带着它，我知道这里有人等我回来。有的。谢长玄，我前世活了一辈子，什么都没留下来。今生我有了自己的名字，自己的地方，自己选的人。很好。我也是。你看，我走出来了，走得很好。太医院奉令对京城各民间诊馆进行资质核查，疏通堂即日起停诊配合核查，核查期间不得接诊，医者身份、药材来源。核查多久？待太医院核查结果出来为止。核查结果几时出？不一定。太医院的核查文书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这个贺玉年，沈玉修倒了他还敢？沈玉修倒，但贺玉年还在。太医院的脸我当初当众让他们丢了，这个账他们记着呢。你打算怎么办？配合核查。配合？你配合了这门不知道关多久。我配合核查，不代表我坐着等。资质我有，医者身份有陈掌柜作证，药材来源汇仁堂对接，账目清楚。他们要查就让他们查，查一条我对一条。我来整理账册。好，你来。我去查这次核查是谁受不用，顺手。你这个顺手用的越来越顺了。学的。停诊了。一个民间医女，没有后台，没有靠山。谢长魂不过一介武将，在朝中能有多少说话的地方？就让他关着，关到他撑不住自己关门。一介武夫能翻出什么风浪？喝了再写，我不累，您去歇着。几页了？从开馆到现在2个月，全整理完了。对，沈姑娘，太医院真的会认这个账册吗？认不认是他们的事，我的没有问题，是他们的事。您不怕吗？怕撑不住。我撑过比这儿难的。沈姑娘，我来这里之前，我以为我什么都不会，什么都做不好。现在呢？现在觉得还行，还行就够了，熟了就是很行。将军，查清楚了，这次核查文书是贺碧年找人写的，但里头有一处涂改，涂改的地方是授权人的名字，原本是贺玉年自己，后来改成了太医院印。这份文书是他私自发的，不是太医院的正式令。几时拿到原件？已经在查，明日快一些。是。他那边不要说。为什么？他在整账册，别分他的心。
将军，您护人护得这么细，真的不说一声吗？还站着做什么？去，我去。药材来源都是从我这里走的，账目对。我需要您签一份证明。拿纸来。在这里。太医院那帮人，老夫了解，他们找你麻烦，是因为你让他们没有脸。我知道。你这孩子手艺是真好，不是我去树敌的，所以才给你签。以后有难处来找老夫，别一个人扛着。谢谢你。去忙吧，别站着了。我不是一个人，我从来不是一个人。贺院判，这份核查文书的授权处涂改过了，原名是您，不是太医院印。这是笔误，笔误会把自己的名字涂成院印。贺院判，这份文书是您私发的，不是太医院的正式令，以私文冒充公令，强制民间医馆停诊，这个罪，贺院判担得起吗？谢将军，这是太医院内部事务，轮不到您。书同堂的医女替江淑妃看诊，是娘娘钦点，娘娘的人被人私发文书强制停诊，这件事要不要让娘娘知道？文书收回去，书同堂照常开诊。将军这个人说话永远这么稳，这么准，太能打了。文书收回去了，明天可以开诊。怎么收回去的？发现文书有问题，贺志年自己收回去的。什么问题？涂改。是你查出来的？看，又是顺手。将军这次没说顺手，嘿，那是进步啦。谢谢你。不用。谢长航，这次我认真谢你。走，进来喝茶。你泡的茶比我的难喝。那你自己泡。我来泡。这叫什么？叫在一起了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想学吗？我只是看看。想学就说。我能学吗？能。我资质不知道好，你识字认药账册整理的比我细，资质够了。好。脉浮数有表热，是风热感冒？对。那用薄荷、松叶、菊花，还有什么？连翘、芦根、桔梗，清热会咽，不要漏。桔梗，记住了。这是您徒弟？再学。学得好，以后又多一个好大夫。今天记住了几味？风热感冒的方子7味，我都记住了。明天考你。好。你站那儿做什么？看你们。有什么好看的？有。薄荷、桑叶、菊花、连翘、芦根、桔梗，还有一位牛蒡子。对，他把自己站稳了，还把旁人拉了一把。这个人，将军，北境哈达部有异动，圣上要我即刻回营待命。那什么时候出发？3日后。将军，沈姑娘那边，我去告诉她。怎么了？边关有军报，我3日后出发。多久？不知道，看战况。危险吗？有。我知道了。你不问我？问什么？让不让我去？这是你的事，你的路不是我能拦的，我也不想拦。你不担心？担心，但担心不代表要你留下来。我会回来的。我知道。等我。你要去送他吗？我陪你去。不用。跌打损伤的药，还有几味记住读的。旧伤的位置不能受寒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刀伤要及时处理，不能拖。沈云舒，我知道你说的都记着，你保重。你也是。等我。沈姑娘，我会护好将军的。我知道，你也保重。去吧，我在这里。您来的真早，
习惯了。昨晚睡得好吗？还行。将军走了，沈姑娘。今天上午几个病人？7个，定了的，备药。那个定远将军是不是出征去了？我听说了，北境出事了。那他们沈姑娘这边，你没看见吗？沈姑娘还是一样开诊，一样看病，没什么。近来是否夜里盗汗？是，每到后半夜。阴虚泄热，我给你开7日的方子，忌辛辣，忌熬夜。沈姑娘，您最近自己也要保重啊。我保重，谢谢您。他走了第1天，书童堂的院子，早上开门的时候，我习惯性的往院墙那里看了一眼，没有人。他带走了把那把钥匙，说带着他，知道有人等他回来，那我就在这里好好等着。书童堂开着，我在，他就知道回来的地方还在。娘娘说，请沈姑娘得空入宫一叙。娘娘身子又出什么问题？娘娘身子无碍，是有些话想当面说。明日我入宫。你瘦了没有？本宫看人的眼睛，你别骗我。谢长兴出征了？是。多久了？12天。你一个人撑着书童堂，还有阮清渊，还有陈掌柜帮。本宫不是问你有没有人帮，本宫是问你自己怎么样。还好，就这2个字，会想他，这才像人说的话。但他出去打仗是他该做的事，我在这里开诊是我该做的事，各做各的，等他回来在一起。本宫今日叫你来，是有一件事想告诉你。娘娘请说。太医院那边，贺卫年本宫已让人递了话，书中堂的事以后太医院不许再插手。娘娘别谢我，你治好了本宫的病，本宫护你一护是应该的。况且谢长轩不在，本宫看着些也算替他分了点担子。多谢娘娘。行了，别总谢来谢去的，下次来带点你们堂里的新药方给本宫看看。好。怎么样？娘娘叫你去说什么？说太医院的事，王后不会再来了。娘娘出手了？娘娘这是真心护着你，是我自己治好了她的病才换来的。也是，想她吗？她会回来的。我知道，你真的很厉害，你知道吗？前世什么都没留下来，今生自己一步一步走出来这么大的地方。我看着你，有时候觉得你比谁都了不起。谢谢你一直在。谁在乎你啊？我就是路过，路过的。别怕，我不怕，就是沈姑娘，外头来了个病人，是王婶介绍来的。你来，我在旁边，有问题了再来问我。沈姑娘呢？沈姑娘在旁边看着，这位也是大夫。您哪里不舒服？脉沉，略有迟象。您平日手脚是否发凉？是，尤其冬天。夜里容易腰酸吗？对，这您怎么知道？肾相虚，脉象符合。我给您开个温阳补肾的方子，7日，您看看效果。如果7日后没有改善，再来，我再看。好，谢谢小姑娘。我看对了吗？对，肾阳虚，温阳补肾，方向对，药位选的也准。只有一位可以再加。哪一位？杜仲，强腰膝。你自己想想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说了腰酸。对，我记住了。下一个，你来。杜正你自己加的？沈姑娘讲出来的。还差得远。你记住，看诊不是背书，方子对了还要问清楚病人的生活。你问了手脚凉，问了腰酸，还差一样没问。差什么？饮食如何？饮食如何？我下次记得问。孺子可教。谢谢陈掌柜。谢什么？老夫就是路过。他每次说路过都是特意来的。我知道。沈姑娘，有人送信来，说是从边关。是谁送来的？说是驿站转过来的，送信人走了。他写信了，字很少，说北京还好，说伤养的差不多了，说就这4个字。谢长环这个人说话永远这么少。怎么了？脸色好了许多。来信了。谁的？谢长贤。说什么了？说还好，说让我保重。就这？他就写了这么点儿，就这么几个字，你高兴成这样？因为他写了，说明没事，没事就够了。我去倒水。等他回来，书童堂的门开着。沈姑娘，我是将军府的人，有急事。进来。沈姑娘，将军在边关受伤了。什么伤？旧伤复发，加上新的剑伤，右肩。随军医官说，暂时未定，不能回撤。人呢？处理的不好，怕落根子。江木萧呢？江副舰长受了轻伤，他让我来报信，说将军不让报，
他自己偷偷让我来的。他不让报。将军说不想让您担心。我知道了。沈姑娘，你来整理药箱，我来说装什么。你要边关路远，要备的药多，你记着。你要去边关？那有多远？战事还没完。他的旧伤只有我清楚该怎么处理，随军医官处理不好会落根子。那我陪你去。你留着，疏通堂要有人。阮清渊还不够稳，你要在。你一个人去？带那个送信的人引路。老夫库里有几味专治剑伤的药，你等着，我去取。你要快去快回。你自己也要保重。我知道。谢长恒，你不让人报信，但我知道了。我来。每日开门，照常看诊。有拿不准的，去找陈掌柜。知道了。我去了。沈姑娘，您快去快回。沈姑娘，边关路远，快马约需6日。我知道，快走。将军那边知道您来了，只怕会……他拦不了我。将军脾气不好，到时候我脾气也不好。这位沈姑娘和将军还真是一路人。谢长恒，我来了，你等着。脉细弱，气血不足，您近来是否头晕，容易疲倦？气血双补，我给您开10日的方子。沈云舒，你放心，这里我们守着。沈姑娘，今日就到前头的驿站歇脚，再走2个时辰。天快黑了，官道有月亮，走得了。是。这位姑娘，深夜赶路是去哪儿？北境。那边打仗呢，您一个姑娘。有人受伤，我去看诊。这年头大夫也不容易。可是，第3日了，再3日，到了。谢长恒，你撑住。将军，你让人去报了。是。他会来。将军，您知道？他那个人知道了，就一定会来。不该让你去报的，将军。您的旧伤我自己知道，就是不想让他往这边跑。将军，他若是知道您不让报，只怕更要来。所以您其实……什么人？江府讲的人带来的大夫给将军看伤。这是大夫？我是。女大夫也是大夫，让我进去。沈姑娘，您真来了。他在里头。正在看军报。将军不知道您来了，我也没敢说。让开。您请。你来做什么？看诊。我不是说。你的旧伤只有我清楚怎么处理，你不让报信，但我知道了。谁告诉你的？江木萧。我认了，将军打我吧。知道。感染了。我知道。知道还不说。战事未定，没有时间。谢长生，你的伤我一直记着，所以你受伤，我得来。会疼。没关系。以后受伤让人报信。不想让你担心。不报信我更担心。你跑这么远，
知道。辛苦了。把手给我，看看虎口。剪裂了3处，你自己都不知道。知道。那还不说？你来了不就知道了？这位是将军请来的大夫沈姑娘，医术很好。将军的伤处理好了？处理好了。现在来看看这里有没有需要的。发烧几日了？3日。军医说是小事，让我扛着。3日没处理，不是小事。受寒发热，3日不处理，伤口愈合会慢，体力会持续下降。我来处理，今日就能退烧。谢姑娘。那个受寒的，你用的是什么方子？金坚防风紫苏解表四寒，加了一味生姜饮药。军营里不常备生姜，我带来的，你拿去，这包够用几日？你懂剑伤？懂一些。我有2个伤兵，剑伤处理后伤口不愈合。带我去看。好。全军营都要被他折服了。去伤兵营了？处理了几个。军医那边不打紧，他只是不大信任我，后来看了几个伤兵，信了。你在这里受委屈了？没有，我是大夫，来看伤的，不是来受委屈的。你的肩扛得住那个药箱吗？背了6日。扛得住。把肩给我看看。我没有受伤。背6日的药箱，肩膀不会没事。你比我还细心。北京的夜冷，习惯了就好。你不觉得冷？觉得。你的肩没事。没事就是有事，那个位置不能收凉。你在旁边，没事。我打了7年仗，每年都在北京，每年这个时候夜里站在这里看那边的山。今年不一样。谢长生，等战事定了，回去我在书童亭等你。我知道。前世我从没有见过这样的夜，今生我来了，站在这里，和他。东夷营地，哈达部夜袭，伤亡约30人。东夷将领请求支援，让东夷收拢，不要恋战。我半个时辰内带兵支援。将军，您的肩扶着打，不碍事。把左臂甲先放着，我重新绑一遍，绑法不一样，受力会小一点。少说话，时间不多。打仗的时候左臂力不要超过70%，超了旧伤会撕裂。记住了。记住了。去吧。你在营里，不要往外走。我知道。等我回来。沈姑娘，剑伤、刀伤都有，人手不够。我来，你处理刀伤，剑伤我来。好。姑娘，疼。忍一下，我快。您是将军请来那个大夫？将军，没事吧？没事，你放心。将军是个好将军，姑娘要好好的。你也好好的。沈姑娘，我这个是小伤，将军没事，东夷稳住了，将军正在部署。多久回来？最迟入夜，将军安排完就回。手臂这个伤，3日内不能用力。知道了，沈姑娘。您今天在伤兵房处理了多少个？11个。11个，将军真的很好服气。你也好好保重。我没事，真的没事。剩红色痕迹了，不叫没事。你在这里等了多久？从入夜等的。你每次说没事，都是有事。这次真的没事。
右肩渗红色痕迹，你觉得是没事？别伤自己。你骗我。下次不说没事了。饿了吗？什么？让姜木萧带回来的，你没吃晚饭。你受伤了还想着这个？我受伤跟你饿肚子是两件事。好吃吗？还行。明日让姜木萧去找好吃点的。不用。找。将军，哈达部退兵了。退了。昨夜最后一战，哈达部主力溃败，京城已撤出北境边线。消息确认了。都鲁赤豪确认，一报御前。打完了。打完了，可以回去了。可以回去了。我还要在这里再处理几日收尾。你先。我等你。边关不安全。暂时定了，不危险了。你不急着回去？舒同堂有温雨轩和阮青烟，撑得住几日。我跑了6日来的，不陪你走回去，不值当。好，一起回去。今日最后一个箭伤已经开始愈合，愈合的好，再换3次药就不用再管了。那个方子受寒发热那个，我记下来了。还有箭伤的处理方法，你教的那种我也记了。沈姑娘，你医术确实好。你也不差，你在边关撑了这么久，不容易。北京，我来了一趟，治了30几个伤，学了一些边关的药方，还陪着他把仗打完了。该回来了吧？还有4日到京城。不累吗？不累。骗我。有点累，但还撑得住。今晚驿站，早点歇。你才是受伤的那个，让我说这句话。我习惯了，你没有。都是大夫说的话，轮到自己就不记得了。我记得，只是不想让你跟着受苦。跟你一起不叫受苦。一路打仗，一路成双，将军您真行。回京之后，我有空来疏同堂来看诊。看你。来了就守门。我知道，我守着。谢长生，谢谢你打赢了。这有什么好谢的？谢谢你打赢了，然后可以回来。是，回来了，以后都回来。快了，疏同堂，我快回来了，他也跟我一起回来。快点，快点！您跑慢一点。等等我！沈云舒，你们来了。瘦了，你瘦了。没有。这叫没有。沈姑娘，您回来了。舒同贤撑住了，撑住了，没出问题。好。沈姑娘，您可算回来了。别哭。温姑娘，久违了。
谁跟你久违了？回来了。回来了。我回来了。树长高了一点，是，新枝又出来了。扎根深才长得稳。站在那里干什么？进来喝茶。对，进来。进来，进来。走，进去。将军，恭喜了！圣上赐婚，这是天大的恩典。多谢公公。将军，圣上给您赐婚了。就这，您现在是什么心情？你说他会答应吗？什么？他那个人不喜欢被人安排，赐婚是圣上安排的，不是他自己选的。将军，您这是担心他不答应？我去问他。怎么了？圣上赐婚，你先看看。如果你不愿意，我说了不愿意吗？圣上赐婚是旨意，但我答不答应是我自己的事。所以我早就答应了，只是你没问过我。你答应了？我选你不是因为圣旨，圣旨只是恰好和我想的一样。那就好。答应了，他答应了，我要回去敲锣打鼓。将军，您现在什么感觉？踏实，就踏实。我也站着，两个人都在，踏实不够吗？够，很够。两家婚事已定，聘礼、嫁妆、婚期全都要准备起来。只嗯一声，你的嫁妆该如何筹备？由我自己置办。你自己备嫁妆？你心里不会觉得委屈吗？以前觉得委屈，现在不了。我自己挣的，自己备的，拿出去比什么都硬气。行，你备，我帮你张罗。不用，我是帮，不是代劳。你说要什么，我去找。你一个人在这里，我就是你的娘家人，就这么定了。好。什么账？嫁妆账。你自己背？不用，我。谢长生，这是我的事，嫁妆是我带过去的，得是我自己的东西。我这辈子想要什么都是自己挣的，这件事也一样。好，但有一样我来。什么？聘礼是我给你的，不是你给自己的，这个不能让你来。好。沈玉书，你很了不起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了。沈姑娘今日不在，沈姑娘有事，今日由我看诊。您哪里不舒服？你能行吗？我这毛病，您说说看，我来判断能不能处理。行，我说。今日几个？7个，处理完了。那个受寒的，你用了什么方子？金桔、防风紫苏。还有什么？还问了饮食，他近来吃的少，加了一味山楂开胃，引药入脾。是你自己加的？是，沈姑娘教我辨证要全，不光看症，还要看整体的状态。还行。明日老夫还是要来查的。欢迎。你可以了。谢谢掌柜。
山楂是你自己加的？是，我觉得它整体偏虚，加一味开胃饮药是不是不妥？妥，加的对。陈掌柜今日来了，做了一上午。他说什么了？说我可以了。你可以了。沈姑娘，我谢谢你。不用谢我，是你自己学的。他把自己站稳了，还把别人拉起来。这个人，雨轩，你在树通堂帮忙这大半年了。爹娘那边问你的亲事没有？什么叫没有？你年纪……哥，我没有中意的人，我不嫁。那个将军府的副将，谁说的？我就是随口一说。我去树洞堂了，账册收好。我就是路过。手里什么？点心，刚买的，随便买的。糖多了，不健康。您不要。下次买芝麻的。说了下次，有下次。今天遇见江木萧了。谁说的？阮清英说的，他在铺子对面买东西，看见了。就是路过。他买了点心，糖多了。但你告诉他下次买芝麻的。那丫头看见什么说什么。雨轩，你帮了我这么久，我希望你也有人帮着你。我不需要。我知道你不需要，但有和没有不一样。就像你当初给我留的那间厢房，你不问我需不需要，你就留了。他那个人嘴碎不稳重，但他护着人。陈掌柜今日叫我们来，是有什么事？等着。老夫今日有一件事要当面说清楚。陈掌柜，请说。你这丫头跟着沈云舒学了这些月，老夫看着了。是。老夫想收你做徒弟。收我？你没听清吗？老夫的耳力是好的。我听清了，陈掌柜，您为什么？你能问出这个问题，就说明你还不够傲。老夫不喜欢傲的徒弟。况且你家山楂那次，老夫就看出来了，你有悟性。我答应。你教的不错，是他自己学的。都一样。掌柜，您终于收徒弟了，我跟了您10年。住口！哭什么？你去打水。是。陈掌柜，谢谢您，从头到尾。老夫就是路过。沈姑娘，如果当初您没有给我那一条路，你自己走出来的。但是您给的那扇门是我给的，但走进去的是你，记住这件事。以后你也是大夫了，遇见走投无路的人，能给一条路就给一条。我记住了。买了多久了？刚买的，第3包了，前2包没买对。他说买芝麻的。您知道？芝麻。对了，将军，您说我这样送去合适吗？去送。好。温姑娘，芝麻的。放着吧。还有一件事。说。我知道我嘴碎不稳重，但我护人是真的，我有心是真的。知道了。将军，他说知道了。他说知道了，这意思是好消息。雨轩说知道了。你早看出来了。为什么没说？因为要他自己想清楚，别人说了不算。你自己也是这样。所以我懂。这院子里真好。我就说，沈姑娘的医馆迟早要扩。这回又多了个小姑娘看诊。那是沈姑娘的徒弟陈掌柜收的，放心。书童堂又大了一点。
这里往后是你的诊室。沈姑娘，我来，你也来，各看各的。但这半边是你的地方。谢谢你。谢什么？你站得住，就是我的事做成了。柜子做的还行，我让人做的。武将做木工，没想到量好尺寸，找人做的。谢谢你们。有人托我转交，是沈玉修的消息。谁托你的？不认识。侯府来人，没留姓名。纸上写了什么？沈玉修离开京城，独自去往外地。就只有这些？他去哪儿我都不关心，只是觉得走了也好。你真的不恨他了？不是不恨，不值得再耗费心思。我的日子要向前过。侯府那段路彻底过去了。怎么了？沈玉修已经离开京城。你心里难受？没事，只是跟你说一声。当真一点事都没有。他离开也算一件好事。放下，对他也好。各自放下，各自安稳度日。谢长生，谢谢你一直站在我这边。这本是我该做的。不是本分，是你自己选的。没错，是我主动选的你。选择你，我从未后悔。今日几个病人？上午12个。先喝茶。这树比我们来的时候又高了。每年都高一点。扎根深。扎根深才长得稳。你也是。你也是。我这辈子打了很多仗，守了很多地方，这里是我最想守的。我知道，我也是。你每天都握着那枚钥匙，往后的路一起走。一起走。你看，我走出来了，我站稳了，我有了自己的名字，自己的地方，自己选的人。我问过你原因，带着他知道有人等你回来。现在不用等了，你就在这里。所以现在这枚钥匙是我在这里，你也在这里。